你同样的是克莱伯的日跑。来，我们参考一下。反正，尽力吧。在我第一步不知道什么的时候，一般都会拿这个颜色给眼皮打个底。哎，我这个头发好烦，光这家都有头发呀。眼妆主要色调应该是紫色、红色什么的。对，拿它做一个参考。眼尾用打圈的方式。范围稍微比眼睛大出那么点儿，没关系，毕竟待会儿要画眼画饼角那个颜色。加上一个不是很深的紫红色，酒红色，在眼尾加深一点。恩仇千里迢递，大过雪影，谁吹大漠旧曲，再见时为强将轻易天下计，往事何须再提，待到你我老去，分了残躯，扬灰在青史里。负了黄沙也要寻你，踏上这一程路，艰难险阻，凡俗岂能领悟，但问生亦何欢，死亦何苦，岁月只有沉默，相逢相知本无意，乱世最难相许，恩仇千里迢递，刀过血影，谁吹大漠旧曲，再见时为强将轻易天下计，往事何须再提，待到你我老去。现在是画完和两家的对比，然后参考的这个。相逢相知本无意，对，其实不一定非是名叫成语，随便一个成语都 OK 的，改一下细节就可以。雪影，谁去大漠之去。